我统计了一下，你们知道我评论区里问的最多的问题是什么？渔具能不能带上飞机？今天这个视频一口气跟你们说清楚，带着渔具坐飞机的那些坑，记得一定要点赞收藏。第一，渔具能不能带上飞机？这个不用怀疑啊，99%的钓鱼装备都可以带上飞机，但是绝大部分东西建议要托运，很少部分的东西你可以随身带上飞机。但这里为啥要说99%呢？剩下的1%是啥？视频后面我会介绍。随身行李可以带什么？随身行李也就是手提行李，国内航司规定每人能带1件随身行李，重量是5公斤，很多外航是7公斤，长宽高必须在50乘40乘20公分之内，三边之和不超过115公分。听好了啊，是只能允许携带1件。但是有人会说啊，杨洋你说的不对，上次我背个双肩包，手上拿个大包，还拿着鱼竿，这不也让我上飞机了吗？兄弟，我跟你说啊，这是属于机场安检的管理比较松懈，但是你千万不能侥幸啊，万一他认真起来呢？特别是一些国外的航司被安检弹回去，要求你重新办理托运的也大有人在。另外啊，随身行李不要放任何尖锐的东西，比如说什么路亚钳、小剪刀啊，带钩子的路亚。现在这个电子安检是一查一个准，这些东西到最后只有一个结局，就是当场被扔在垃圾桶里。说到这里还有一个大坑啊，就是有人问杨洋，轮子能不能随身带上飞机啊？好，我告诉你答案，轮子是可以随身带上飞机，但是如果你是出国做一些国外的航司，那你可要当心了。裸轮是没问题，但是如果上面有鱼线，会被认为是有安全威胁的物品。我这辈子遇到过3次，都是随行的队友为了节省托运行李的重量，结果被安检要求把线全部拆下来才能放行。这 PE 线也不便宜是吧？所以没必要，完全没必要。所以这轮子还是老老实的去托运。鱼竿可以带上飞机吗？答案是能。刚才说过了啊，遵循航空公司随身行李的规定，只要满足长宽高在50乘40乘20公分以内，三边自和不超过115公分的物品都可以带上飞机。也就是说，那种4节的旅行竿肯定是没问题的。如果是2节竿，比如说你是2.1米之内，也就是收纳长度在1.1米之内，也是没问题的。但记得一定要装在一个细一点的竿筒里边，不然有些安检会认为鱼竿属于尖锐物品而拒绝你带上飞机。但是问题又来了，既然你都装在竿筒里，为什么不去老老实实托运呢？鱼竿怎么托运？这个问题是很多人最关心的。所有的渔具里边，鱼竿是最娇贵的，也是托运过程中损坏率最高的。你要是对航空公司地勤那种野蛮搬运，哪怕有一点点认知，你都必须老老实实买个结实的远征竿筒。说起这个野蛮搬运全世界的地勤都一样，行李箱是用踩的，竿筒这种东西是用飞的，就是像那种导弹飞出去一样。所以鱼竿一定要装在这种硬质的远征竿筒里才是最稳妥的，人站上去也没事。你可别用什么软质的鱼竿包或者直筒什么的，都会搞坏竿子。像现在这种远征竿筒一般都能伸缩，对应你不同长度的鱼竿。但是远征竿筒呢，必须走超规行李通道，也就是专门给超大超长的行李准备的特殊通道。比如什么滑雪板啊、冲浪板啊、婴儿手推车啊、高尔夫球杆啊。超规行李允许的最长的长度是2.2米，所以妥妥的放心托运。行李托运要注意什么？基本上航司的规定是，经济舱单件的免费托运的重量不超过23公斤，三边的长度是40乘以60乘以100公分。你买票的时候自己得注意一下，现在一些廉价航空公司是没有免费行李额的。等到了机场，你把行李票加上去，可能比非廉价的航空公司机票还要贵。说几个托运行李也会踩雷的东西第一，充电宝千万别放在托运行李里，任何含有锂电池的东西，哪怕是个小头灯，也别放在托运行李里，铁定会被查出来，一定要随身带。第三，打火机，不管是液体的、固体的，还是那种电子的，查到是会重罚的。好了，现在补一下视频开头留下的那个坑都说99%的东西能上飞机，那么1%是什么呢？管制道具肯定是不能托运的，比如说那种大砍刀、3棱刀、弹簧刀。那么非管制道具托运是什么规定呢？我严谨的、很认真的查了很多资料。我们国家不同的航司和不同的机场对托运刀具的规定可谓是五花八门、百花齐放。有的说刀具的总长不超过22公分，也有说15公分，还有说10公分的。总之是没有一个标准的说法。反正你带一个多功能的瑞士军刀肯定是没问题的，再大一点就不好说了。